关于前天的车祸意外，有几件事想请教你。斯蒂夫那个男人的死，到底跟千市长你有没有关系？是我做错了，现在还是候选人的选举最重要。再继续放任那个女人，只会牺牲更多人。我想亲手杀了千美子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《魔女不哭》，东森戏剧台。